这节课给你介绍了示波器里面的一个触发功能的设置。大家先看一个比较好看的内容，这样这个波形玩波像开火车一样飘来飘去，开小车一样飘来飘去，好看吧，是吧？这样跟刚才我们上面所调好的看呢不一样，是吧？不好看，看不清楚，眼花。那是为什么呢？这是因为我们在这个示波器设置里面的这个触发设置呢没设置好，也要导致的。那么这个触发设置呢，我们要有3个条件，3个条件分别是触发的方向，然后呢，触发的通道，触发的电平。那么我们先看一下为什么调，因为我们触发电平出的是2.96。我们在设置的时候，大约这个触发电平是我们所测这个波形的一半，大概是一半。你看我这里大概调一半它就定了，如果不是一半左右的话，它会漂移的。首先是这个触发的电平要调好。第二是我们的触发里面还有一个菜单，是触发旋钮上面这个位置的菜单，按下来。按下来之后，我们要选择的东西，首先第一个要把这个触发模式要改成边缘触发，必须是用边缘触发。你看里面有很多触发方式，边缘触发、脉环触发、斜率触发、视频触发、焦力触发，不用管，我们只用边缘触发。第一个触发模式必须选择边缘触发。第二个信号源选择，那我这里有 CH1 通的、CH2 通的外接或者是事件。那么你看一下我往上按，你会发现事件能看到漂移的吧，动的。那我们在实际的维修当中呢，一般是以 CH1 通道作为触发的标准，CH1 通道作为触发的标准接着还有一个位置是边缘的类型，是边缘是这个波形，我们抓取的波形的类型。这个类型怎么选呢？里面我们有一个往上的箭头是向上，往下的箭头是向上。那是什么东西呢？我们在维修当中怎么选这个？是根据你抓的波形的类型。你的波形是从低电平到高电平跳变的，那就叫上升沿，就箭头要往上。如果你波形从高电平调到低电平呢，叫下降沿，就是必须往箭头往下的。所以一般大部分维修的是用边缘触发里面的上升沿触发。这些一旦设置好，其他就默认，然后就 OK 了，也要把菜单关闭，关闭了就 OK 了。那我们这个要调到一半，它就稳定了一下。这样子我们调能非常明确看出来这些参数。这样呢，我们就已经介绍完了显示屏里面的数据，还有呢这个控制的按钮，包括呢我们的控制区域、垂直控制、水平区域，还有呢这个是触发区域，还有这个信号输入区域。介绍完这些之后呢，我们就这个介绍呢基本上就 OK。介绍完了，接着下去我们就要去做什么？去做这个信号的测量、波形的测量，然后呢电压的测量。好，这节课我们先讲到这里。